1、2、3，test。小洗礼的囡仔吼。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作为起立，咱来学罗敬拜，咱的主用祈祷来到伊施恩的宝座前。咱作为起立，用这首诗歌来感谢学罗咱的上帝。我的心切切仰慕你，亲像路的无加多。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仰慕来敬拜你。对主讲，你是我的快乐，你是我的快乐敬拜，我心念多多要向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仰慕来敬拜你。我的心切切仰慕你，亲像路仰慕加多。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仰慕来敬拜你。用信心来宣告，讲你是我的，你是我的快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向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仰慕来敬拜你。你是我的快乐，我的敬拜。你是我的快乐敬拜，我心灵多多要向你。只有你是我心所爱，我仰慕来敬拜你。我仰慕，我仰慕来敬拜你。咱们献上咱的感谢，献上我们的感恩啊！承认我们人是有限的啊，软弱的。咱用主的话做伙来宣告，用台语来讲。咱主耶稣基督的上帝，也是伊的爸得到恶乐，伊照伊的大怜悯，用耶稣基督对死人中搁我捌定搁生咱，来得到我的毋望。咱若讲无做，就是骗家己。真理也无点伫咱，咱开声来感谢上帝，赏赐咱有活命啊，是生命气息，互咱会通伫遮领受伊的恩典。咱做伙开声来祈祷，开口同声来祷告。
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赏赐阮活命，赏赐阮有才华、智慧，安怎选择过丰丰富富的生活。总是阮常常用家己的想法、血气、家己的意念，要来超找人生的幸福。总是有当时阮无法度，求你用你的神来引带阮，伫你的真理内底，互阮认捌你、认捌你的救恩，知影敬畏你，无论大小，就要得到福气。听阮伫你面前恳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那这请坐，弟兄姊妹请坐。咱为着咱的国家城市来祈祷，用主的话做伙来宣告讲：耶和华讲，遐个日了后，我甲以色列家所要立的约是即个，就是我要用我的律法下伫因的心内，刻伫因的心。我要做因的上帝，因要做我的百姓。咱开声为着咱的国家城市，圣经讲咱也为着遐个掌权的祈祷，咱才会通平安过日子啊，才能够平安度日吼。所以咱为着咱的国家即摆经济对方甲因讲啊，无爱甲恁买旺来啦过来啥？烟雾有真侪只可能要限制咱的咱家己祝福，互伊心会通柔软为着咱的疫情疫苗咱的这个疫苗会当真紧，咱国内嘛会通伫遮来研发生产。咱为着这来祝福愿主来说，咱为着执政掌权的咱开声来祈祷。你要祝福现在主要说，台湾是你所听的。虽然外界、全世界无看阮是一个国家，总是你有缘听阮台湾。你互台湾伫晶片的中间，会通影响全世界。你互执政掌权的有智慧来治理这个国家，互朝野会通和睦，为着台湾的经济、国防安全，求你用你的平安成做阮四面的盾牌来固守，互阮的经济、互阮的国防安全无受到搅扰。愿主来说，阮台湾百姓会通知影敬拜你，敬拜唯一的上帝，也互你永远救恩赏赐伫即块土地，得救人愈来愈多。听阮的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也要为着咱的兄弟姊妹身心灵心心灵来祈祷，用主的话做来讲。恁着试看，就知耶和华是好。我靠伊的人活去，耶和华成的百姓啊，恁着敬畏伊，因为敬畏伊的人无欠缺一项。咱为着咱的心心灵，咱的灵会通甲上帝连结灵可以与上帝的灵连结咱的婚姻感情，咱的思想就会受到影响有好的影响连带关系、事业、工作，搁有来就是互囡仔有智慧来读册，咱甲人的中间会通和睦徛起，甲上帝有和睦的关系。愿主来说咱中间若伫即个方面、5个方面、5个方面。你若有需要，你会当徛起来同工会为着你来祈祷，也是你坐咧来祈祷，咱开声来祈祷。如果你若有需要，你就当徛起来咱三个来祈祷。祝福你名来到你受内保障前万方，你名来祝福，求主你医治关联充满，甲阮三个同在。主啊，阮兄弟心心灵拢
经历你丰富的恩典。哈利路亚！主，阮奉你的名来到你施恩宝座前，阮知你是丰丰富富供应阮到要村的上帝，你也是阮的牧者。你引带阮伫青翠的草坡，带阮伫安静的水边，就是保护阮会通平安出入的主。阮的心灵、肉体需要你的保守看顾、医治、供应，互阮亲像你的话讲，敬畏你的无论大小，拢无欠缺一项。愿主来说，阮有病痛的，你来医治因；迷失的，你带因倒转来。毋捌你的，你家己显明你家己的恩典，互因认捌你是迄位疼人，搁愿意将永活救恩赏赐人的上帝。听阮伫你的面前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来为着主迄个礼拜来祈祷，咱主的话安尼讲：我捌安尼伫圣所调记你，为着爱看你的关言，甲你的荣光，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较好。我的嘴唇要学落你。咱为着牧者中一团队来祈祷，赏赐有关联，会当牧养来甲人教诲。咱为着家己甲上帝有好的关系，也为着今仔日也有2位的成人礼。一位的坚信礼，甲一位的小儿礼，咱奉主的名来祝福因伫信仰的道路，拢会通伫遮来得到坚固。为了这些要受洗的弟兄姐妹，我们祝福他们，让他们在信心坚固，能够不断经历上帝丰富的恩典。咱也为着明仔载开始，双联大学双联大学开始正式上课，拜六的圣礼典插花班的第一期的演习咱为着真理是其后真理的开课，咱求主来掌管赐福，互遮个拢会通荣耀上帝，互人得到利益。咱为着友爱基金，会当看见遐个需要帮助的，透过教会来祝福透过教会遮友爱基金来关心来祝福因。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奉你名伫遮来祝福。感谢你，互教会会当伫遮来设立；感谢你，也互这恩典充满伫中间，也帮助阮会当伫遮来经历你施恩。愿主你来说，互阮会通伫你的画面顶面，会通成做你丰富别人恩典的管道。愿主你来赏赐帮助阮来经历你，伫敬拜内底，阮会通拄着你；伫真理内底，阮会通得到你的真理。亲爱的主，你互阮有恩典，做伙伫遮来学了敬拜，也透过信的人会通伫遮来甲主你立约。你的救恩就临到伫因的中间，帮助因看见你的恩典，也会通享受你的恩典。阮伫礼拜中间拄起一切的遮的塔界，互阮会通专心伫遮来认捌你的真理，真理叫阮得到自由。真理因带阮进入到你要赏赐既然敬畏你的人福气的内底，会通伫遮来得到。阮也要做伙用主教是阮的祈祷文，阮同心祈祷讲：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去，救阮脱离迄个歹的。伊国、权力、荣光，拢是所有，代代无尽。阿门。
至大，应该受大的恶恼，伊会大到袂切倒地。即代要对迄代恶恼你的所做，也要报应你大宽谅的事。即时，请咱做伙来吟诗，圣诗第5首。圣诗第5首，真主上帝造天地，请起立吟全首。上帝，早起时我要大声懊恼你的慈爱，搁要唱歌懊恼你的快乐，因为你捌做阮的关台，伫患难的日做阮躲闪的所在。阮靠着你丰盛的慈爱，会通进入圣殿，享受主的恩赦。阮满心感谢懊恼你，求你予阮用喜乐的心来朝见敬拜你。除去阮亲像石的心，斩断颠破阮的刺魄，想使阮会通用基督的心做心，正做好的途，领受你的话，搁尊叹去行，会当结出30倍、60倍、甲100倍的果子。主啊，阮有时软弱犯罪，得罪你，亏欠上帝的荣光。求主用你的话光照阮，予阮看见家己的失错，赦免阮的罪，保守阮的心思意念，甲言行举止，会通清气正直，活出属天的性命甲品行。伫家庭、伫职场、伫逐所在，见证主的名。阮要为着今仔日伫众人面前，要承认主的名，诚做上帝囝儿的兄弟。献上感谢甲祈祷，祝你的怜悯恩典临到伫因，互因得到即福分，会通甲众兄弟姊妹同齐领受主你的疼。求主你的神点伫因，互因有智慧、聪明、知识甲敬畏上帝的心，互因信心坚定，尊主做大，掠上帝做欢喜。未来的路途，拢有主甲因相同行，互因得到满足的喜乐，甲永远的活命。阮也为着本周有上年大学开学，拜六的圣礼典、插花的演习，以及基要真理的课程，拢求主来掌权，会当顺利进行。教会友爱基金也求主掌权赐福，互需要的兄弟会通对遮得到安慰甲帮助。阮搭伫遮同心自治敬拜，求主听阮的祈祷，也求主圣神运行充满伫即中间。你的阳光快乐充满伫迦南教会，愿所有的阳光拢归伫你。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
启应，伫启应文33篇，启应文33篇，也是诗篇139篇。上主啊，你有监察我、捌我，对真远你嘛看会出我的心思。我的所行所做，你嘛拢知。你已经知我要讲甚物。你亲手保护我。遐尼关心，超过我的了解。走到倒位，我才会当多谢你。我若落阴间，你嘛伫遐。也是去到日落迄边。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叫暗暝甲我压榨。暗时亲像日时遐尼光。上帝啊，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我若要算，比海沙较多。上帝啊，求你监察我，知我的心思。求你指点我，互我无歹行为。请先歌队献诗，因要唱的诗歌是《恁着拍手》。请咱做伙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约翰福音11章40
40到44节，约翰福音11章40节到44节。耶稣甲伊讲：“我竟无甲你讲，你若信，会看见上帝的荣光吗？”因就甩开迄块石。耶稣举目向天讲：“爸啊，我感谢你，因为你已经听我。我知你常常听我。独独我讲安尼，是为着周围伫徛的众人，互因信你找我。”讲煞就大声吼叫讲：“拿撒勒出来！”死人就出来。手骹十步，面包滚。耶稣甲因讲：“透开，互伊行。”即时请主任牧师、尤牧师来讲道，伊的题目是“爱生命”。请咱同心来祈祷，同心祷告。主，阮感谢你，你赏赐阮活命，也阮会通活得搁较幸福，搁较有盼望。总是阮常常用阮家己的方式要来超找。总是迄个幸福离开阮远远。愿主帮助阮，伫基督耶稣内底得到天顶逐样的属灵的福气，帮助阮会通伫遮成做你对即个世代分享福气的管道，开阮的心窍，开我们的心窍，明白你的价值，真理，互阮得到自由，真理叫我们得自由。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大家平安。咱阁会通做伙伫遮来学乐敬拜，也会通伫遮做伙领受圣餐。今仔日今天咱嘛有即个兄姐有少年的25年厝的伫遮来领受上帝恩典。检采过去，咱会感觉讲，年长者要得到即个福气是足困难。过去你捌有即款的想法的，举手一下来，有无？甲你的边仔讲，这是白贼。伫上帝无可能的代志。伊2年前旧年啦咱的辟主节100岁99岁今年100岁。你毋知有伫今年的过年线上礼拜线上的礼拜一开始的请安，你毋知有看到迄个影片啊无？有人看到无？我特别请伊我叫维轩执事甲因阿嬷讲，拜托伊录一段，所以伊一开始讲，我是占辟主，我今年100岁祝福大家身体健康99岁会通伫遮来认捌上帝，会通伫遮来接受即款的信仰。检在过去，咱会感觉好不容易，不大可能，足无简单的，无啥可能。但是咱若认捌受上帝，今仔日透过今仔日即段经文，咱有看见伫人想法讲无可能啊啦，死啊啦，臭啊啦，死了啊，臭掉了，无可能。死亡离咱，困我咱检采是充满忧伤。228即天，对台湾人过去伫历史上历史上充满真侪遮的哀伤。教会有真侪遮的精英，教会内的精英伫迄个时阵受害，特别受难者的家庭。我相信因甲担迄个伤，还阁无法度伫遮来讨放，除非伊有一个信仰，一个气来帮助伊。伫228即天，一个45岁修女叫做女童，伊跪咧甲遮个警察讲，拜托的莫开枪，因为遮个人是和平的示威，和平的诉求。因为军政府伫遮来政变，来控制缅甸的即个国家。咱逐工会看到伊的新闻，咱嘛有看见伊个警察咧拖遮个尸体，若像咧扛猪共款，甲扛去伫迄个车顶。人遐尔啊无尊严。即位修女，伊伫遐愿意用伊家己的性命
伫遐诚做一个管道，毋望就盼望，互遮个人的生命会通继续延续。伊献出伊的生命，毋望要阻止迄场的屠杀。当伊接受这媒体咧甲伊采访的时阵，伊讲伊已经心里准备好势，准备好用伊的生命来牺牲，为着伊的人民，为着伊的国家，伊愿意献上伊的生命。这好亲像咱想到这位耶稣，耶稣，伊愿意为着咱，伫咱遐做罪人的时阵，伊欢喜伫遮来献上伊的生命。所以今仔日咱咧守这圣餐守圣餐吼，这个杯甲饼平安杯，就是咧提醒咱讲，有一位耶稣，伊是咱唯一的毋望，伊透到永活，伫死无甲活人的中间，伊诚做是一条管道，一条路。因为咱人吼，特别华人一直咧超找，人活地就是咧为着死，迄天来做准备，有同意无？所以大家一直咧用修桥铺路，做桥铺路，伫遮为着是以后我100岁年后要去倒，要安怎？要安怎享受迄个永活？今日透过这段圣经，互咱知影讲，死无一来的时阵，死亡来临，你啥物珍贵的物件就离开你去，也毋是安尼。当迄个溃死对咱的鼻孔、对咱的体内伫遐收走的时阵，我常常有机会伫迄个病院接触，看见人伫临终的中间，伊迄个生命的指数，到伫病的时阵，迄个生命就结束。咱要安怎伫遮来体会到迄个生死的掌管者、生死的掌管者，就是这位上帝。昨伫问道理的时阵，咱的了爸万林兄，伊徛开伫遐表达讲，伫即个85个岁月中间，伊终于找到一个真活的上帝，真的上帝。伊伫遐伫表达伊家己对这位上帝的认捌。兄弟姊妹，咱知影讲，咱的生命的过程实在是真有限，敢毋是？一个小小的细菌，咱看袂到的，造成全球，我毋知，我无去详细去甲计算哦。即马毋知全球有偌济人过身，大家知无？几十万、几百万。所以有当时，互咱无法度去预料讲，咱的生命后一刻、下一刻是怎样，是安怎，要安怎去面对。所以咱只有趁着咱遐有活着、有气息的时阵，咱会通把握即款的有限甲无限中间迄个桥梁。所以咱的生命实在是有限。今仔日看见即段圣经，互咱看见一个少年的伊的生命，特别伫遮来结束。有一家就是这个三个姐弟啊，马大、玛利亚，甲列撒罗。这个弟弟伊破病上重，圣经讲，这个家庭、这个家庭是上帝是耶稣所疼的。所以去找人甲耶稣拜托的时阵，无讲迄个列撒罗得要死啊，你赶紧来啊！伊只有讲你所疼的迄个破病啊，拜托的你紧来。所以伫遮咱有看见伊咧提醒的意思，就是讲主啊。你迄个足疼的即个列撒罗特别过身啊啦，拜托你紧来所以伫遮你特别甲注意帮赞伊。死亡好亲像一块石头伫遮，拆开咱会甲上帝中间的沟通。总是耶稣伫遮甲回答讲啥？回答什么？咱下骹遐来耶稣听见就讲，咱做来。这个病不治到死，就是为着上帝的荣光，互上帝囝对这个得到。如果你若无这款的信仰，你就唔知影讲耶稣到底在讲啥。你不认识耶稣，你唔捌耶稣，你就唔知影耶稣讲这句话是风凉话，也是安怎。
总是咱对信仰内底来体验，讲耶稣会通伫遐医治人、偷放人，会通互死人过活。这是咱即摆对今仔日的圣经内底，咱会通体会，总是当时伫迄个情景内底，检测咱亲像马大马利亚，咱捌经过着迄个死无，因为死无，互人伫遐感觉真伤心哀痛。我毋知咱捌徛伫迄个病院，也是徛伫即摆清明要到，你徛伫迄个坟墓的头前，你的感受是安怎？当我到伫病院，因为我家己做牧师，所以我当接到外劳讲阿嬷走了，就去病院伫遐处理。当咱看见咱家己亲人伊的生命伫结束的时阵，咱嘛会通体会讲，亲像马大马利亚，当伊的亲人伊所疼的小弟得要离开因去的时阵，迄款的心情，迄款的哀伤。检查咱失去迄个至亲，咱才有法度去体会。总是若有人甲伊讲，袂啦，伊袂死啦，伊是要荣耀上帝，互上帝的名得到荣耀。若伫迄个情景，有当时我嘛毋敢讲，只有当时是点伫遐甲陪伴才会加速。检查是用话甲伊讲感谢主，因为伊有信主，所以伊有永怀毋忘。虽然即摆医学遐尔发达，总是有当时咱嘛无法度伫遮讲，会啦，上帝互伊会好起来。兄弟姊妹，但是听到耶稣讲，即个病袂治到死，即个病不治到死的时阵，是要有一个作用，是要荣耀上帝。但是咱知影现实的即个代志是，列撒罗、拉撒路死几工啊？10几天啊，4工啊！照咱的想法，4工安怎？臭去啊啦！耶稣你若讲即款的话，4工啊！踮伫咱的理性内底、理解内底，伊已经开始咧休暖生虫啊！如果你若无甲做真好的即个保存的措施，你没有好好的保存，或者是用冰箱冰起来，把它冰起来。有当时咱的心内会讲：主啊，拜托诶，你莫迟到啦，你赶紧及时赶来，拜托诶啦，你莫互伊死去，安尼好毋好？拜托诶啦，你可能你有真多而且想法所要讲的话。迄个臭味意思就是讲，死亡伫伊的身上在掌管。所以有当时咱看面对死亡的关系，咱无法度，咱只有是讲我接受。亲像我捌甲一个长老妈讲，因为伊的先生当咧面对迄个死亡的征战，医生嘛宣布无法度啊。总是迄个毋甘的中间，咱会甲上帝在扭大蛇，好像在拔河。伊80几岁啊，我只有甲伊讲，长老妈，活命在于上帝。咱检测选择放手，互上帝来接手。当我带伊愿意，当带伊做一个祈祷前，入去唱诗歌，迄个生命就伫遮来结束，互上帝带去。兄弟姊妹，咱看伊死无临到咱的时阵，连牧师有当时嘛无法度，因为迄个性命的掌权者是伫主的手头。所以伫遮耶稣就回应讲：下伫啥物所在？恁将列撒罗下伫啥物所在？当耶稣讲即个是要创啥？是要去遐甲治愈甲行一个礼吗？耶稣毋是安尼。耶稣要做的就是要超越人的看法想法，他要超越人的这样的一个限制。死无限制人，总是耶稣存在的时阵，迄个空间、迄个时间、迄个自然的环境，就要伫遐来得到超越。只有信心的人，才会通伫遮来面对、来看见，亲像耶稣讲的，这是要荣耀上帝，要伫伊身上来彰显上帝的荣耀。总是才会加速讲：主啊，操啊啦！
你是要创啥？毋通阁把迄个石头，因为迄个坟墓甲咱所想的坟墓跟我们所想象的是不一样哦。耶稣回应甲因讲：我兼无甲恁讲，恁若信，恁若信就会当看见上帝的荣光嘛。你们若信，就可以看到上帝的荣耀。迄个信心，所以互咱看讲，今仔日洗礼是爱出于信心。所以牧师会问你们：有没有信上帝作为你们天父，耶稣作为你们救主，圣灵做你们的保惠师？哦，秉贤台语听得懂吗？可以吗？那等一下我会重复，因为今天我们的要受洗的伊听较无台语啦吼，咱的万音名就听有啦吼。总是较要紧，要互人听有知影讲牧师在问什么。正如耶稣咧甲因讲，我到底咧讲啥？恁捌无？你们若信，你们若有信心，恁有信心，你们就会看到上帝的荣耀、上帝的荣光、荣光。就看见你的未来，看见你的未来。所以伫遮咱有讲，主啊，我信。马大在回应讲啥？主啊，我信。但是，常常咱的信心是安怎？主啊，我相信你，但是我就信心无够，我就真软弱，我很软弱，我无法度做这，无法度做迄。伊讲主啊，我信，但是迄是末日，那是末日的事情呐。我知影圣经有讲，迄是末日，人要搁活嘛。耶稣讲毋是哦，是现在，是现在。虽然他的手脚被包起来，甲咱的丧葬是无啥共款啊。咱的丧葬即马就讲来入殓了，就随拖去安怎火化吼。所以以色列伫中东因无共款，因是用先甲处理抹油，抹即个木药也是讲乳香等等，遮就是要防腐啦。然后甲伊穿一个上好体面的即个衫头壳，你若有去埃及你就看这木乃伊就知影头巾也是即个骹手拢用布手脚用裹尸布来束包掉的然后等伊有当时会香烂的时阵我们看右边最右边迄有一个细细用差不多迄个石头，也是讲水泥所框的一个箱到尾甲伊的即个骨骸放骨骸放在里面所以伫迄个坟墓的外口，咱就看见伊用一个大石头。如果耶稣的故事，咱常常听迄个坟墓入面挖一坑，然后有一个平台，然后将迄个遗体就放伫顶悬甲迄个布甲捆捆像迄木乃伊安尼共款伫遐，因毋茫讲会当保全有一天当弥赛亚再来的时候，会当搁起来安尼所以你若去橄榄山有真侪遐伫遐伫等待，有一天弥赛亚降临的时阵，因会搁伫遐爬起来。所以咱有看见伫即个过程中间。即个形容咧好惨，就是讲检测伫你的身上有一寡只病痛，诚做迄块甜尸体迄块布，甲你绑掉的，互你无自由。水野元三即位日本的囡仔，伊1946年伫伊9岁时阵，读4年级的时阵，伊就出去外口耍，水垃圾，垃圾了后来迄个菌就入去咱讲痢疾啦就是迄台湾话安怎讲？马里拉毋是台湾话啦，反正就是痢疾就对啦迄个菌就走去伊脑部变做脑膜炎后来伊的身躯全身袂顶当麻痹所以伫遐咱有看伊讲，即个因为病毒伫遮侵蚀，互伊全身麻痹，所以袂顶袂当。这嘛，互我想着我的老爸中风的时阵，怎啊倒伫遐，骹手拢无法度顶当，到尾只有靠目睭。即个水野元三，伊真艰苦，伫迄个真囡仔的时阵，伊就治着即款的病。伊无法度，伊只有逐工倒伫眠床，困伫迄个小小的房间。伊完全无忙，
好亲像聂撒罗，伊受困伫迄个坟墓内底，然后用遐个甜尸体的布伫遐甜掉，迄款的捆绑。当有一天，伊真无简单，用伊真大的气力伫遐讲3字，讲我想死，我想死啊！我想要死啊！因为迄款的情形对伊来讲是真艰苦，生不如死。总是有一天，有一个行动无方便、全身有这病痛吼，这肌肉萎缩的一个牧师，伫遐来到伫因兜，伫遮来关心。这个牧师叫做江尾良邦这位牧师。来到伫个中间呢，来看即个水野原山，好亲像咱今仔日讲的迄个聂撒罗共款，伊袂顶袂动，伫迄中间，伊毋知面对伊的安怎面对伊的未来。耶稣甲即个聂撒罗对迄个童讲，聂撒罗你出来，然后伊出来偷窥伊，这是咱知影，咱读者知影，总是。当咱若伫迄个困境中间，其实咱无法度。伊的老爸对约翰福音第9章第3节，因为即个江尾牧师伫遮来关心，伊看伊身躯无方便，总是伊还阁去关心伊的时阵，因感动。然后伊的老爸对即段的圣经有得到一个透放，咱做来读来。即人无犯罪，伊的父母也无堕倒，要用伊来显明上帝。这个人没有犯罪，他的父母也没有。有时候我们常常定罪，咱常常这样定罪，讲你就是像约伯安尼，你就是安怎，所以哪会拄着安尼哦？你是像约伯一样你可能犯罪，但是他的父亲也爸爸从这一段经文，这段经文讲，哎呀，你的心上。要显明上帝的奇妙的所在，所以伫即个水野原山13岁前，伊信主，然后伊的父母、伊的小弟嘛安尼来个来信主了后，即个家庭好亲像耶稣的话正到人内底，面对即个束缚，有一寡的突破甲透放。当伊老母带伊去诊所检查的时候，发觉伊的目睭会开始会震动，所以伊的老母就写日语50音，然后伫遮教安怎读互伊听。你若知用即字安尼，目睭就念者。所以后来伫即个22年后，伊创作一本叫做《我的恩典到夜里用》。一字一字，一字一字，伊老母安尼读，伊安尼目睭念，好亲像我的老爸无法度讲话，有甲你偷拍无？照顾有甲你偷拍无？有目睭念一下，最后甲迄个照顾的人换掉。我真心的体会讲，哎呀，即个水野原山，伊迄款本来无毋茫，总是伊后来伊会通创作即个诗的。即个诗集所以伫遮咱看讲，即段是伊所写的讲做我的手，做我的骹，悲伤痛苦，总是甲我同担的母亲。当然后来继续有创作，伊老母过年了，过身了，伊的即个弟妇继续来帮衬伊。继续有即款的创作，检测无拄着耶稣时，伊生命是绝望，总是因为安尼拄着耶稣，互伊生命开始伫遮来经历上帝无限的作为。所以伊会通伫遮看见，伫伊生命还可会通做啥物？咱有真侪这见证，无骹无手的，总是因有缘会通世界逐角落去见证上帝奇妙的作为。耶稣只有讲：你若信，兄弟姊妹，亲像连面牧师会问：你若信，你要相信上帝做你的天父啊无？等你讲有，你要相信上帝做你的天父，有没有？等你讲有的时候，你知影上帝的荣光、上帝的权能，
他的全能就开始介入介入伫你的生命内底。耶稣讲：“我毋是对你讲过吗？你若信，你就通看见上帝的荣光。你只要信，无一定是死人搁活，总是你若相信，兼在伫细细一项小事情上面，你会看到在平凡当中有上帝的同在，有上帝的荣耀。兼在是你咧求一件停车位，兼在你咧求一件小小的代志。”小小的事情上，你拢会通感受上帝就伫这个所在。我知影最近咱的兄弟有一个哦，伊迄个天棚有这个壁癌哦，连讲互伊伫遮来讲哦，啊伊迄阵有一个感动，就话眠床小煞者吼，本来困伫遮，当伊煞来伫遮困的时阵，无偌久，迄个规个天棚落落来。如果若无煞，可能就安尼地死。你检测伫即件事，伊会感受到上帝的同在。多人今仔要坚信，虽然自细汉伫教会大汉，总是离上帝检测总很远，但是因为检测一件小小的代志，一句话，上帝甲伊引带倒转来伫上帝面头前。啊，你即摆咱看见伫咱的生命中间，上帝安怎甲咱生命？迄块大石头，甲刷开，把那种坟墓前面的那一块石头移开。那一块石头可能是啥？可能是一个过不去的事情。人讲的一句话，你过不去。但是当你愿意伫遮来挖靠，我确信，你就能看见上帝开始伫你生命中间来开一条路。你可以的，你会使。过去你检查讲，牧师啊，无法度啦，我含慢啦。哦，总是我讲话实在啊。有当时咱会一直咧贬低自己，一直咧讲负面的，总是今仔日知影无？如果你若是信上帝，你知影你的老爸是啥物？你有伊的 DNA， 你拢无法干啊？昨去探望看这细囝吼，出世的细囝，哇，拢有爸母的 DNA 嘛，对无？叫真古水真水啊，虽然真细粒，真人讲细粒子嘛，对吧？但是你知影无？伫迄个 DNA 背后就是有爸母来的。你若信主，你若讲 yes， 当我讲你有信上帝做天父啊无？有，信上帝作为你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的救主，你知影迄个属灵的 DNA 就在你的生命当中。啊，所以就讲，伫上帝有迄个难成的事无，恶正的事无，无啊。所以你就开始接收，你的灵若对，连线若对，你就接收这正面的，这正面的思想就进来，思想进来就会影响到你的身心灵，你的身躯，你的心灵。所以耶稣讲，你若信，哦，我相信，就会通看见上帝的荣耀。所以叫因甲石头刷开，把石头挪开。如果若是你，你会安怎做无？若是我可能无法度甲迄门甲挖开，人怎用石头甲牵？耶稣嘛，差点啊，人石头要甲牵了。但是这些人，这些人安怎？他们听从，他们遵从耶稣的话。好像就咱咧看上帝。尊叹的话，发生什么代志？出来是臭味吗？出来的是腐尸味吗？不是，出来的是什么？是活活的人，是活活的人。耶稣咧做这件代志，有一个真要紧的动机，就是互人看见上帝你，互人因为你这款的作为来信。你是找我来，兄姊妹，今仔上帝嘛要使用恁，咱遮个洗礼，上帝要使用咱兄弟姊妹，今仔上帝要透过你的身上，互人看见讲是上帝拣选你的，你是上帝的宝贝儿女啊！你是上帝宝贝囝、宝贝查某囝，所以你出去你是代表谁？你是代表耶稣基督，你是代表耶稣基督。所以你的言行举止，
拢真要紧。拜托有请一个讲员来，用黄金2秒，安怎控制你的脾气？因为一边伊靠要去大陆出差的时阵，伊是亚洲区的 CEO， 所以要去迄个航空公司甲超卖，超买知无？为50个，伊还卖60个以上安尼啦，哦。啊去讲啊，歹势，你较慢来，有人拢较早来，哦，无法度啊。伊本来想要甲骂落咯，但是迄个是有官兵的人，你要有位无位，爱靠伊对无？啊，像是讲要骂落，啊无拜托的啦，你搁甲我看卖好毋好？看有位无？啊，疑个真正无啦。无拜托的，爱 passport 爱台胞证摕互伊看，哦，伊一年飞咧迄个100-200遍啊。然后搁啊伊个，哎，啊拄好有一位啊，但是爱加一倍哦吼，头等舱，你买无？无法度啊，爱陪伊开会啊，对无？好啦，无拜托的啦吼。伊个了摕互伊啊偌济？不用啦，跟你升等。伊从紧客吼。赶紧走，惊讲安怎，搁去互叫转去安尼。因为后来有一个来吼，后来一个来讲啦，屁屁叫吼，骂啊，敢骂啊，哦，骂嘛是无啊，伊惊讲哦，迄个较大声哦，怎啊叫伊转去改票安尼吼，所以赶紧去，当迄个飞机的门关起来了，伊怎安心啊？哇！你也看去，我感觉这真好哦，会通影响咱。如果遐个人若讲啊，你是咧讲风凉话哦，伊无要相信耶稣的话，因就无有拍开即个石头的动作，就无捏杀路行出来即款。所以咱知影讲，当咱若相信耶稣，迄个确信会帮助咱，伫咱甲上帝之间，迄个虚无的塔界就要伫遐个刷开，互咱看见迄个永远的死无临到伊，咱是要得到永远的活。所以耶稣甲遮个人讲。甲伊偷开啦，解开它。当伊看讲捏杀路出来，迄个死人就出来。总是耶稣会带有活命，你知无？耶稣的话带有权柄，带有这样的一个生命。所以今仔咱读上帝话，而且要帮助咱看讲，这位耶稣是啥物人？伊是享受咱活命的这位上帝。检查是死是官兵是天使是遮掌权，拢袂通互。咱甲上帝听，隔断，不管是生死，都不能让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啊。罗马书第8章那边就提醒我们，提醒咱，耶稣为头帮咱，检查最后爱死无，总是咱也知影讲，咱有确信，即个是透到永远。所以常常我甲遮个无道的朋友，我拢会讲，伫即个生命死无的代志，我拢互因有一个想法。你是要永生，也想要往生？一般人过身拢会讲，伊都往生去啊，对无？我问讲，对对生，往哪里生？你可以确定吗？知，看师公安怎养安怎带，敢毋是？但是伊都无死过，要安怎？只有耶稣，他死复活。迄个大石头无法度阻挡伊，兄弟姊妹，只有伊有关联。今仔日咱信主，今仔日洗礼，就是互迄款属灵的官兵进入到咱的内底，进入到我们的生命里面。当我们生命结束那一刻，生命结束迄刻，你知道不是结束，不是绝望，而是盼望。所以看见这临终的信徒，因的面拢带着啥物？带着平安，带着盼望。愿主来帮助咱，互咱明白生命是在伫主上帝，互咱明白咱的生命好好伫遮来运用，也会通伫遮成做上帝享受这世间人一个管道。永生离我们很近，但是如果你不相信，它就会变得很远。今仔日对因来讲，天国就在他们当中，天国就在因的中间。为什么？正如耶稣讲：“你若信。”三个来祈祷。主，阮感谢你，
主，我们感谢你，因为你的恩典够用，即使是在困苦患难当中，我们也知道你陪伴我们，与我们同在。你陪伴我，你引带我，行过死无的凶恶，也唔惊灾害，因为你甲阮伫地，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们，扶持我们，也让我们进入到你恩典的里面。谢谢主，感谢主，今仔日看见无论是年长的、年轻的囡仔，拢会通伫你面前同齐得到这个救恩。这是你的主爱怜悯，阮才有这个机会，我们才有这样的机会。愿你来赐福这些兄弟姊妹，他们要站在主跟上帝的面前，站在众人的面前，要来做宣告、立约。你永恒的盟约就进入到他们生命，你所应许的福就会临到他们。你要应允的福气，就会因为因所立的约，伫遮来确认因是上帝你的宝贝囝、宝贝查某囝。感谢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们。咱做伙来吟圣诗，咱来吟圣诗354首，第一节、第二节。成人洗礼354首，第一节、第二节。在吟诗的前，廖万兴兄弟品贤姐妹就来到前面哦。阮得到帮助是靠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我们得帮助是在乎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所听兄弟姊妹，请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吩咐的话，他吩咐的话。伊对世人中国从死人中复活，还未上天的大仙还没有升天的时候，伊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互我，天上地下的权柄都在我的手中，所以恁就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既然我所命令恁会着驾驶因手，过我日子甲恁三甲地地到世间的落尾。你们若这样遵守，就每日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伫五旬节时，彼得传福音，对听伊的人有讲：恁着反悔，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受洗礼，到互恁的罪得着赦免，搁受圣神的赏赐。因为所应允的，要归伫恁甲恁的子孙，以及拢总远远的人，就是见了咱的主，咱的上帝所要调的。五旬节，彼得在传福音，众人就对众人说：你们个人要悔改。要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们的罪得赦免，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因为这应许要给你们，还有你们的儿女，并远方的人，就是主我们所呼召的人。亲像彼得迄时叫人反悔信耶稣基督，搁要受洗礼，我嘛安尼对恁伫遮来呼召讲：恁着深信，恁着反悔。恁着告别恁的信仰，伫耶稣基督名来受洗礼。这个圣礼典着要诚做恁得到清气顶头丝的记号，伫遮来连接伫耶稣基督。所以这个圣礼典就是你们与耶稣基督连结，
得到重生，得到洁净，得到永恒的盼望的一个连结。所以，请恁注意来听，来信用个别信仰告白哦。我会用台语跟华语问完，你们再回答哦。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你们有信上帝作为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们的救主，圣灵作为你们的保惠师。有啊无？有没有？有。我问他们了，你们回答也可以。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你们有没有是否诚心悔改认罪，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有无？有没有？恁着倚靠上帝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有要安尼行？你们要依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行走在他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们愿意如此行吗？恁有要安尼行无？有没有？来，咱先请万英兄。我拄仔问讲有法度归无？伊讲有。廖万兴，我用水甲你惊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主圣神要帮助你，互你心心灵勇行，也通祝福你的厝内大细，因为你一人得救，全家要得到福气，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吴品贤，我用水为你洗礼，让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愿主赐福你，主要使用你，成为万人的祝福，使用你，成为你家族的蒙福的管道，让你所做的能够亨通，能够让人看见上帝的荣耀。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恁已经告别恁的信仰来受洗，我去教会头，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嘉南小会官兵，接纳恁做陪参会员，有分日主的道，新的又的稳定。你们已经告白你们的信仰来受洗，我奉教会的头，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名，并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嘉南小会的权柄，接纳你们，接纳恁。成为陪参会员，有份于主的宴席及新约的恩典。这位来记得一起来祷告。主，你在万人当中拣选我们，成为你蒙恩的子女，愿你来赐福，坚固他们信心，奔走恩典的道路。愿你的福音所行的道路，拢有油在地，拢有你充满你上帝你的恩典。特别互万民兄，虽然因年长，总是信心坚固，通互因无共款的年龄，拢会通成做无每一个世代的祝福。听阮伫你面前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免。来，我们先向后转哦。咱来先来请属灵伙伴哦，
来，我万音兄请立亲吼。稍微向前哈，他向前来，这个来一位，品贤你先退哦。来，万云兄，辉，迄要送你的啦。好，是的吼。这个咱先的，稍等吼。我们请小慧演先来接呢哈。早起食较无饱。来。老师嘛也唔对啦，你知道。无怪伊拄仔火拢唔敢食咧。来，搁一遍来。哦，你看这边也有主动接了。好。好，对的，就给他，都给他了，不要再带回去。好，来，万音兄你退后哈，万音兄啊，你退后一步，来品贤。既然哈是他的老师哈，马英传一来哈。口罩要不要？伊拄仔受洗吼，今仔伊拄仔受洗，伊嘛有设定对象啊吼，所以咱这些老信徒爱加油好，个赞美小组哦。所以加入小组有很多好处哈、一起哈。好 ，OK， 拍手来祝福他们来介绍哈，介绍一下，等一下哈，这物件摕袂去啊。来万音兄吼，德福吼，遮吼拢是伊的家人了哈，朋友来，迄个德福的里对，都站起来。来就德福去，那个立青你先下去，立青，没有啦，没有出来啦，没有出来。我只是介绍，没有叫你们出来。来品贤的哥哥还有朋友来请站立起来，还有赞美小组他的哥哥。
好，请坐，请坐啊。秉贤从新竹的新丰，每个礼拜二来参加小组，礼拜天来参加主日。恁有比较远无？无啦吼，无爱逐主日爱来吼。好，咱搁是拍拍来做。好，请回座，请回座哈，请回座。咱来吟354首，第3节、第4节，咱坐咧吟，来准备献信礼，吼，请得人。这个徛伫咱面前，是伫细汉已经受洗礼，今仔日要来行献信礼来告别伊的信仰，通受接纳有份是主的圣餐。主所听的老德人，你细汉已经受洗礼，来连结主耶稣基督。做他教会的会友，属伫伊，上帝恩典，互你长大成人。当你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要承认你的父母替你的信仰告别，来归属伊，献家己互伊，也重新来誓约。服侍伊，咱的主耶稣基督讲，所以既然伫人的面前认我的，我也伫我的天父的爸面前要认伊。所以我劝勉恁，着告别你的信，伫上帝甲众人面前诚实来应答我所要问的。所以请得人你注意来听，大声来应答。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来得到罪赦免啊无？你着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有决意要安尼行啊无？你细汉已经受洗，这时你家己来告别你的信仰。我倚靠教会头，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嘉南小的官兵，接纳你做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恩典。请咱三甲来祈祷。全能的天父上帝，你伫逐世代、逐所在，你来竞选人、呼召人，带人倒转来到你的面前。感谢你，自早你就竞选得人，互伊要亲像得人，亲像得鱼。伊要使用伊，伫适当的时间。当做上帝，你找伊进入世间祝福的管道。若无你的圣神的感动，无人会通称耶稣是主。因为阮知影上帝有囝无孙，阮爱家己甲主你立约，
啊，你的神来感动得人，伊家己伫遮徛伫主你面前，你知影伊的心，你捌伊，你搁用稳伊伫调外南三世，今仔日倒转来到主你的面前，要大大来领受你的恩典，透过伊要祝福搁较侪人，愿主你来所伊手所做的，拢会通荣耀上帝，互人得到利益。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咱请小会员来接纳。咱来请信吉哦，属灵同伴细汉的这位啊。那个口罩咱来，太太有来吗？没有。小朋友不说 ，OK。细汉的朋友吼，成家立业，搁选着共社区做伙买厝吼，搁带做伙啦吼。感谢主，信吉嘛诚做伊的家人，囡仔今仔较无爽快，所以太太甲囡仔无来吼，咱也替因来祈祷来祝福。咱搁一遍拍鼓啊，甲伊祝福。那个上亲，上亲的有没有？上亲的，都跑去哪里？都在楼上吗？OK， 好，我们再次拍手来祝福。咱来吟圣诗352首第1节、第5节，来举行小日的洗礼。有人带细囝就问耶稣，要互伊摸，学生接鼻因，耶稣看其安尼，大无欢喜，甲学生讲，用阮细囝就问我，无得禁因，因为上帝国是祝福人的。我实在甲恁讲，既然承接上帝国无亲像细囝的，我断袂得入去，就抱因，甲因换手祝福因。虽然咱的细囝无明白这个事，要求所应允的也要跪伫因。因是恩典的约的后裔。上帝要用洗礼来带因来做上帝家内的囝儿，互因属伫基督来做伊的百姓。所以，当恁的细囝要受洗礼，你着伫上帝甲众人面前来告别你的信仰，你家己要应晓。你有信上帝，恁有信上帝做天父，耶稣基督做救主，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你着我靠上帝所赏赐的气力，将基督的真理甲信徒的责任来教示恁的细囝，
就用祈祷甲好的行为来培养因，互伊所行下伫上帝教的法度，恁有要安尼行无？有啊无？愿上帝来赐福恁甲恁的细囝，来帮助恁守即个约。戴永俊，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规日爸囝圣神的名，有上帝聪明智慧，甲你三个同在，互你到大汉，自细汉到大汉，拢充满上帝恩典，靠耶稣的名，阿免。阿免。照耶稣基督的命令，即个细囝受接纳正义教会做未备餐会员，有份伫新的约的恩典。当即个细囝的父母甲会众亲自来作证，也着三甲分担责任，来培养即个细囝信仰，直到伊领受虔信礼。阿免。好，咱来转过来好。云池佩青还有小朋友永俊戴永俊，咱搁一遍拍鼓甲因祝福阿公伫倒？阿公伫后壁好。艾维新生产的时阵无送伊这个红包了所以现在送给你，好不好好，来拍拍完奖好，请回座，请回座。好，咱来单纯亲像这细囝来举行圣餐，来吟圣诗356首第1节、第4节，咱准备来甲主同做祷。我们来吟唱圣诗356首，与主来同桌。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今仔属于教会陪餐者，咱会通做伙来守主的圣餐。你如果有洗礼、信仰告白、坚信礼，你一起来守。如果我们当中还没有洗礼的，请你暂时不要接受，你还未洗礼，暂时莫接受。亲爱的兄弟姊妹，请咱注意来听主耶稣对囝仔关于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耶稣讲：囡仔劳苦担重担的，当到伫我遮，我互恁得到安息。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使你们得安息。愿主耶稣基督恩典甲咱三同在，所听兄弟姊妹，请咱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
因为我捌对主受，也捌传互恁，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暝，主耶稣被卖那一夜，有摕饼祝谢来背伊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逐遍食的时就惊呢来纪念我。他拿起饼来祝谢说：“这是我身体为你们舍的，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食了后，旁边讲：“这个杯是新的药，是伫我的肺所设立的。恁逐遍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这杯是新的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我们用葡萄汁来代表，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因为恁逐遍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伫到伊过来。”表明主耶稣为我们受死，他的身体为我们而付上代价，所以咱照耶稣的款式，咱做伙来祈祷，一起来感谢。主耶稣，你替阮来拍破，你家己流出宝血，洗清阮的罪，因为阮无法度用精尸来代替阮的罪，我们没有办法用动物、牲畜来代替我们的罪，所以阮会通用主耶稣基督你的献上。来除去阮的罪，愿主你来清其圣化，分别我们为圣，互阮会通伫你的面前，会通好胆无惊吓来得到主的恩典。我们坦然无惧来到你施恩宝座面前，为要得着你的怜悯、你的恩典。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阿免。主耶稣讲，即个是我的身躯，是为着恁拍破的，恁逐遍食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即个杯是新约，是伫我的肺所设立的。恁逐遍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请小会员来服侍。主耶稣说：“这饼代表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葡萄汁，这个杯是代表我所流的宝血，为你们而流。”如果你还没有受洗，牧师鼓励你祷告，接受耶稣成为你生命的主。你若还未洗礼吼，坦然也会通家己开嘴使用。我们来抓住这样永恒的应许。你拿到饼跟杯，你就祷告：主啊，谢谢你为我付上代价。帮助我能够在耶稣基督里面成为丰丰富富恩典的人。如果你还没有洗礼牧师祝福你，有圣灵来感动。耶稣说：“这饼代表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而舍的。这杯是一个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吃喝，为的是要纪念我。”主耶稣讲，这个饼就是代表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这个杯是新的药，是伫我的肺所设立的。恁特别食、特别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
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是为着恁拍破的。恁特别这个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的约，是伫我的肺所设立的。恁特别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毋知咱阁有还袂摕到杯甲顶？这个是基督身躯为着咱拍破的。这个杯是新的约，是伫基督的会所设立的。这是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这是新约，是用耶稣基督宝血所流，为我们付上代价。咱特别啉的时、食的时，就惊安尼用感的心来纪念伊，做伙来一起来领受。恁特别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伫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平安，伊一切丰丰富富稳定，甲咱三甲同在。请咱做一遍来感谢，感谢你，因为你是全能；感谢你，因为你是怜悯我；感谢你，因为你是听阮的天父上帝。将这稳定赏赐阮，耶稣为着阮来付上代价。互阮会通伫主你的稳定内底，成做你祝福的对象，甲你要所世间人的管道。愿主你使用阮伫即个世代来成做荣耀上帝，互人得到利益的管道。祈祷感谢，靠耶稣的圣名，阿免。这是咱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自甘心乐意。如果你也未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为
灵延光的阿爸爸上帝，你是疼阮的主，你是亲近人的主，你保守阮的一切，互阮会当向你来求讨，这是阮的福气。求你，互阮一生踮伫你的厝，互阮开喙学乐你，举手来敬拜你。伫阮心内毋忘要来活出生命的大喜乐。阮的一生要跟对你，阮要献上时间、金钱、才能，要做圣工的路用，要做伙来起造教会。求你接纳阮祈祷，是靠耶稣的名。阿门。请坐，请牧师来报告。报告大先，咱先来介绍头一遍在咱中间第一次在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曾建轩弟兄，您在哪边？请你站起来，好不好？好，那吴文生弟兄是品贤的哥哥先在外面吗？好，先走了感谢主，咱也欢迎因来，咱来看周报的消息，周报的消息。咱隔壁33号的2楼、332楼的装潢招标的公告伫第7页，请咱家己来看咱感谢主，今仔日有举行第2次的圣礼典，咱有已经举行，愿上帝来祝福即几位因的信仰来坚固。咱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定期会和会改在3月14号，咱后主日请注意，咱后主日只有一场9点半9点半。那当日无法度参加的陪餐会员有人来问我的名哪会无伫顶悬无伫少，我有甲解释讲，你有受洗你有刷籍，还是讲你对外教派来信仰告白安尼你的名字才会在那个公告的小组的名单请咱注意若无法度参加出席的，请伫3月12号3月12用书面向小组长也是咱的小会书记来请假。咱的会手册已经印好提早一礼拜互咱请咱倒转去看，若有啥物问题请咱甲记落来。若无问题，咱后礼拜的会咱就会伫遮真紧来调开啦伫遮无问题，咱会真紧来结束安尼所以请咱转去详细看OK， 咱疫情的关系，请咱若有摕周报请甲即个周报早转去，莫搁回收倒转去到伫迄个招待倒遐请咱来配合。咱4月17，咱会有举行少年家长做艺术，教咱安怎甲人讲福音，教人我们怎么样跟人说问天，然后传福音给人这个我们受洗的就可以来报名来参加，请跟你的小组长来报名那也鼓励小组长来推荐，小组长来推荐咱的全人性命教育协会，咱嘛是定伫好会了伫礼拜堂来调开，所以请咱的志工咱的会员来准时来参加。若无法度参加，请咱写委托书。咱常年大学明仔载开始有第一学期的开学，欢迎年满50岁年满50岁以上的兄弟报名注册。加入常年大学做伙来学习伫遮若有符同齐报名的，也有遮个鼓励会通逐科免费来试听一遍。咱请3月你是受请3月生日的，请你站起来，要甲伊祝福有3月了没有？好了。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来
咱拍拍来祝福，咱做伙来感谢，感谢上帝手赐活命，感谢上帝手赐开咱，感谢主，毋忘在地你，愿主你所互阮遮的兄弟，伫生日的纪念中间，感谢上帝，感谢因父母，也继续使用因，诚做即世代祝福人的管道，愿主互因所做心的勇行，行通顺利，祈祷感谢，靠耶稣圣名，阿免，诚多。咱礼拜煞了，请小会员牧者团队夫妇甲遮个受洗的弟兄姐妹在前面一起照相做伙来翕相。咱做伙来读今仔日金句堂便来。出来，约翰福音十一章40、30，搁一遍，讲煞就大声后叫讲，列撒路出来。约翰福音十一章40、30。请咱做伙来吟上咏圣诗387首，荣光归圣父上帝。圣诗387首，荣光归圣父上帝。吟诗煞，请牧师祝祷，请起立。同心祈祷，领受上帝所同心祷告，领受上帝的赐福。但愿恁大家伫主耶稣基督国我的恩典大快乐充满，互恁会通无惊吓，充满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特别上帝继续用你的疼，亲像盾牌四面来固守，保护看顾阮，有圣神的感动，互阮会通坚固阮的心，直到主过来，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阿门，阿门，阿门。请坐。咱来礼拜到这，非常的错乱。我们的礼拜到这边，愿上帝来赐我们所以请这谢礼两谢来到头前，请洗礼的人弟兄姐妹来到前面，然后等一下在其他的这些小组单位再照相好，请圣餐杯麻烦圣餐杯自行拿到外面礼拜堂门口的塑胶那个垃圾袋里面，好不好？请把你刚刚使用的圣餐杯，还有那个饼的塑胶袋自行拿到礼拜堂外面的那个垃圾桶麻烦拜托弟兄姐妹拜托，谢谢。